前面去了呀？往上钱。那我也做的不行，太那什么了。6个做的有点6个，我做都费劲，还6个。哎，拿屋里去了。问，那你说拿屋里去，拿前面了，我说哪个钱呢？我说这拿屋里头40万。给那个大豆腐，给豆腐，屋里有，我觉得应该是放钱箱里了，这放钱箱里了，放这钱放钱箱里了，不是，就没装袋儿，能放这帮的，没装，都放那钱箱里了又，没选2个，当面一块拿，完了。